法你有意，我无过问。再来，我问你，太君，太君怎又死？阿婆，我去死的，回来！太君如何无命？太君，太君是我失手，倒反倒害死啦！起电啊！起电！太君无罪无过，凭你一句话，失手将伊害死。你敢知影，伊是官什么人？大哥，我唔知影，伊是官高清，俺不晓。是我的二娘。哥，猜啊，查几样事，错几招？四哥，我是听伊讲，我是以前国法，太君吵闹公道，失手将伊杀害，人家已经死了。你爱我所有的悲伤，爱我安怎做？只要你原谅我，记得，凭你一句话，爱我原谅你。不要辛辛苦苦才有我当代生命，我竟然看错人，阴谋立下。好，七弟，你太死怪了，我一定爱你半命来人呐！大哥，小七弟，你要起来，卖枪刀，卖枪。